抢拉，进行第二板。远台还有西短上来，丁宁他发完球之后啊，这个抢攻一定要下狠手，要么你别拉，要拉你就想办法一板拉死他，或者最多第二板，前三板或者前四板。现在丁宁等于老想打后面的球，后面的球对拉刘诗雯也不弱。对，擦边了，1-1。第三板，拉中间，勾着拉，漂亮甩，丁宁转攻。哎呀，这球比较顶。对对对，所以他整个你看这胳膊抬起来，人架起来。那这个球你看。2-1。好球，这个球丁宁的接发球判断预判的很好，判断很准啊。丁宁啊，他这个运动员优点非常明显，他在一个球打不好之后，他不像其他运动员可能这股气泄了，但是丁宁呢，他好像还不气馁，然后继续呢能够咬住这个整个比赛，所以他的整个气，他的气是连贯的，嗯，啊，没有这个起伏特别大，就我一会儿发挥特别好，然后我一会儿可能很气馁，丁宁不存在这个问题。丁宁刚才是一个这个有点高调的弧圈，反而倒是刘诗雯拉空了啊。正手下蹲，擦网，丁宁上。这两分很关键，丁宁4-2领先了。哎呀，哎呀，这种球今天刘诗雯还是比较多。我们看到丁宁的这种意志毅力，包括他的技术实力，都是来源于平时训练的积累。现在场上比分呢打成了6-2，丁宁发球，正手砍式发球，哎呀，着急了，这个着急了，对，明显着急了。这个球甩出去甩的太多，所以擦网，所以出界了。如果板型稍微勾一点，先能够拉上台，把比分咬住。现在丁宁7-2领先，继续抢冲第二板，丁宁撩一下。观众朋友，您正在收看的是滨海新区临港工业区杯中国乒乓球女队直通莫斯科第二阶段的选拔赛。这场比赛胜者呢将获得5月底的直通莫斯科世界乒乓球锦标赛团体的一张入场券。第一次大循环的比赛是郭跃先获得了莫斯科比赛的资格。
4-7，反手发球，中间短的拉中间，好球。这两个球啊，一个丁宁啊，也在希望对方能够拉丢一个，就有这种侥幸的心理。但刘诗雯呢，恰恰在这时候反手一个快拉，正手一个抢拉，连得两分，连追两分，打成了7-5。所以说丁宁的压力都大了啊，本来是4分的优势，7-3，现在一下子变成1分了。跟上一局这时候也是7-6，丁宁发球的时候呢，丁宁请求暂停的，对，啊，就是在上面一盘，上面一局。非常漂亮，非常明显，嗯，丁宁有些着急了，对 对，有些着急了，发完球就想拉，对方一控制，马上没有准备。丁宁在7-3，这个7-3领先，第一个球非常关键，如果稍微有一些，就是有一些想法，有一些杂念一飘过，马上一两分就过去了。现在7-7。上来，哎呀，你说是不是这球？刘诗雯每打一个球都喜欢习惯性的看看孔令辉指导，对对对，也看出这个师徒的配合，师徒非常默契，而且刘诗雯对孔指导的信任也是大家有目共睹的。现在比分是7-8，刘诗雯反手发球，中短正手抢拉，丁宁压直线擦边，擦边擦边，那个刘诗雯这个球打得不错，因为对方刚才就是丁宁回的话有一点差吧，再打起来以后最后运气还是在这边擦边了。对，这个球还没法救，这个球对确实是上边，对上面这样它是往下落下去的，对对，并不是旁边救回来，所以这个擦边是没办法，球大了一点，如果小球的话就不一定擦边了。对，8-8，来看 丁宁的这两个发球，刘诗雯拉起来，丁宁反拉，第二板撇直线，这个人撇得好，这个球撇得非常漂亮。很关键的球。丁宁9-8领先。胆大心细，刘诗雯反手发球，中短反手加力，正拉中间，10-9，率先拿到了赛点，啊，局点，拿到局点，局点，这刘诗雯拿到局点。如果刘诗雯取胜的话呢，双方就要进行决胜局啊。那么，如果是丁宁能把比分追回来，还有可能就是说4-2。战胜，如果打成3-3的话，将进行最后的，确实比赛是高水平的比赛。啊，10-10。转拉，哎呀！11-10，刘诗雯又领先了啊，又有机会，又是个局点，能不能把握住啊？12-10。